葱和苹果切丁放到盘子里面，用一个碗盖着，外锅放一杯水就可以咯。电锅跳起来之后，就可以把食物夹出来了。蒸好的食物不要浪费，可以煮咖喱哦。把碗拿起来，洋葱水就完成咯。哇哦！还好芭乐能接受洋葱水的味道哦。再来！好棒！有需要的人可以在家试看看哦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